其实自从我加入屌味家族之后呢，我常常不知道我自己在干嘛，就是唱歌唱坏，有时候有点恍神，就是经过前两个月，有时候不知道自己唱到哪里。啊，所以是什么味道？什么味道？我就是一种清香吧，我想。清香，应该是相反的吧。好，我今天带来的是无与伦比的美丽。啊，不想承认了吗？也不想承认，跟我们一团。我们两个帮你讲出来。啊，不要讲，就唱歌好不好？